用滕王閣序嘅方式打開廣州，遂城故郡，粵海新都，物華天寶，楚庭早啟，百越之風，人傑地靈，羊城長耀，南天之宿，鎮海流頭，閱盡千帆競渡，荔枝灣畔，吹嚟萬柳河風，更有南越王墓啊，金印玉衣正往史，13行街，牙雕廣繡換新輝，登小蠻腰以眾目，臨花城道兒請懷，落霞與白鴿齊飛，珠江共霓虹一色，茶樓早市鼎沸人聲，蝦餃蒸營鳳爪酥香，阿公執報談時事，阿婆斟茶話家常，乃至夜闌大排檔燈火如晝，炒牛河鑊氣沖天，艇仔粥暖入肺腑，長堤十里騎樓接比連天雨，西關百行湯籠幽深藏古意。陳家祠禪閣靈動，似聞南音裊裊；光孝寺菩提葉落，仿見達摩西來。黃花崗上英雲在，農港所中赤次陽。孫中山倡共和於斯地，康有為開變法於此鄉。所賴嶺南風骨，敢為天下先。白雲千載空悠悠，珠水日夜向東流。莫道嶺南是瘴地，敢教天下領潮流。